性能大幅提升的12代酷睿让常年挤牙膏的英特尔在市场份额上扳回了一城，同时也让人越来越期待13代和14代处理器。而近日英特尔便直接官宣了14代酷睿在各大系统上实现开机的里程碑。至于更加详细的情况，下面就跟着超级课来看看吧。或许是因为 AMD 习惯了英特尔每年不变的挤牙膏策略，在12代酷睿的强势反击下没有及时调整，导致了自己市场占有率的下滑。而反观英特尔，摆脱了牙膏厂的称号后，便企图用每年更换工艺节点以及做出部分升级的措施来卷死 AMD。 而下一代执行这样操作的处理器，正是近日被英特尔官宣已经完成量机步骤的14代酷睿。从架构细节上来看，14代酷睿的核心代号为 Media Lake， 为英特尔首款采用平铺设计的消费级处理器，并将使用有源内插器技术进行构建。制程工艺也将从原有的英特尔7节点更换为英特尔4节点，也就是从10纳米工艺升级为7纳米工艺。同时14代酷睿还将分别使用台积电3纳米工艺以及台积电4纳米工艺或5纳米工艺，用以打造 GPU 图块和 SOC 图块。至于核显部分，则会基于全新的 XELP Gen 12.7 架构打造。而在5月10日的 Vision 展中，英特尔便展示了14代酷睿的一个正常封装和一个高密度封装，两种封装将提供相同的配置，但较小的封装极有可能会采用二合一设计，并用于掌机之中。同时14代酷睿除了兼容 LGA1700 插槽外，还将升级支持 LGA1800 插槽。而在核心方面，14代酷睿将沿用大小核设计，其中能效核为 Crestmont 架构打造，而性能核则为 Redwood Cove 架构打造，其还拥有多达192个 EU 计算单元，为12代酷睿和13代酷睿的两倍，支持 DDR5 内存和 PCIe 5.0 技术， TDP 功耗则仍不变，为35瓦到125瓦。至于发射时间，目前14代酷睿的进展可以说是十分顺利的。而根据此前英特尔的计划，同时考虑到年底即将发射的13代酷睿，14代酷睿预计将于2023年 Q2 季度推出。至于发射时间会不会提前，就要看 Smart Zen 4处理器给不给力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那如果还想了解更多硬件相关的消息和科普知识，记得关注超级课。我是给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